前我们总以为地震预警需要付出大量的人力物力去建设预警网络，然而现在谷歌说，我用20亿部安卓手机就能监测全球的地震活动，成果还发表成了学术文章，获得了无数好评。国外的安卓手机里也都内置上了自动开启的地震监测预警，但你以为这是人家科技先进了吗？事实上，在中国还真用不到谷歌的这项技术。前不久，谷歌发了篇文章说，他们从2021年开始就在测试安卓手机监测地震的技术，结果证明这有用。在过去，这项技术捕捉到了约1.1万次地震，性能可以媲美标准的地震仪。咱们且不论这有没有谷歌吹的那么神，仅从技术来说，咱们在2021年其实已经上线了类似的方案。当时，国内的成都高新减灾研究所就和小米达成合作，用小米手机的传感器来监测地震波。只不过当时小米和减灾所没有像谷歌这样把相关的技术研究投稿到科学这种严肃的学术期刊，获得国内外学术界的关注。而且更重要的是，对国内来说，咱们还真不用依赖手机地震预警，因为它只是个优先级最低的补充方案。毕竟我们国内有全球最大的官方地震预警网络。不过放到国外来说，情况就完全不同了。很多国家的地震预警系统要么直接没有，要么就是还比较落后。所以对于国外的普通人来说，谷歌的这套方案就相当于救命稻草。但是话说回来，把救命的东西寄希望于谷歌用安卓手机组成的这套网络，这真的能靠谱吗？为了搞明白这事，我们扒了扒谷歌把手机变成地震监测网络的原理。不过首先我得先带大家伙复习一下传统的地震预警系统是怎么工作的。简单来说，地震预警的核心逻辑就是利用地震波传播的时间差。地震波分 P 波和 S 波，其中 P 波的传播速度快，震动弱，破坏性小，而 S 波的速度慢，但震动强，对地面建筑的破坏性更大。传统地震预警系统会通过震源附近的地震仪来检测 P 波，通过 P 波的数据和数学模型去估算 S 波到达的时间以及地震的烈度，然后由地震机构来对民众发布预警信息。所以一般来说，为了保证早期监测阶段的准确性和可靠性，地震预警系统的设备精度要求会非常高，并且还会根据不同的监测需求，把地震仪安装在地面或者是地底。而基于手机开发的地震预警系统，在原理上与传统的方案相同，只不过他们把监测地震波的器件从精密的标准地震仪变成了你手机上的加速度传感器。众所周知，加速度传感器是一种用来监测物体运动状态的元器件，比如手机里的运动健康可以通过加速度传感器来计算你每天的行走步数。地图软件可以通过加速度传感器结合算法，实现隧道导航和地下停车场导航。基于这个特性，假如手机静止不动的时候，传感器突然收到了表现出震动特性的加速度，那大概率就是检测到地震波了。不过这会产生一个问题相比标准的地震仪，加速度传感器的精度压根不够，并且还极容易出现各种误触情况比如你在房间里跑动，或者是外面刚好路过一辆大货车，这些情况导致的震动都有可能被手机上的加速度传感器给捕捉到，从而出现误判。所以如何区分地震还是日常生活中的常规震动，才是手机预警系统的关键所在。这其中的原理并不复杂，以下咱们拿谷歌的地震警报系统来举例。当一台手机因为震动触发了地震预警的时候，它会先把加速度信息和大致位置发送到谷歌的服务器那里。谷歌收到信息后，会先做第一步判断，就是查看当前时间的相同地点有没有其他手机也触发了预警。只有当震源位置有足够多的可信触发信息时，才会宣布发生地震。接着根据 P 波和 S 波的数据估算出地震时间、震级和震源等信息。换句话说，为震中的安卓手机充当了吹哨人的角色。而谷歌做的是结合多位吹哨人的信息进行综合判断。所以说白了，谷歌的这套系统主要还是依靠于庞大的安卓用户基数。虽然地震波的检测质量不如传统方案，但胜在数量够多，可以进行交叉验证。那回到咱们前面提出的问题，这能有多靠谱呢？根据谷歌公布的数据从2021年4月1日到2024年3月31日 ，AEA 一共检测到了11231次地震，其中有85%与传统地震目录中列出来的地震是相匹配的，并且 AEA 的震级估算精度也在逐年提高。不过谷歌自己也指出，在大约1300起警报事件当中，
有3次是误报的，其中2次是因为雷暴，雷声引发的大规模震动让 AEA 产生误报，另一起则是因为另一个警报系统的大规模通知，让某个区域的安卓手机集体产生震动，从而触发了 AEA 的警报。误报就算了，大家顶多虚惊一场，但错报和漏报就有点要命了。在2023年的土耳其7.8级地震期间，谷歌的这套系统低估了震级，原本应该向距离震中98英里内的1000万人发出最高级别警报的，但实际上只有469人收到了，这让很多人都失去了最佳的逃生时机。当然，谷歌表示这些都是可以通过优化软件算法来改善的，而且人家也说了，这个 AEA 警报系统只是一项补充服务，它的目的并不是取代官方的地震预警系统，这就相当于谷歌的一种免责声明吧。但话又说回来，即便是谷歌提供的这种补充方案，对于大部分国家来说，也可以算作是国家级的地震预警系统了。因为并非所有位于地震带的国家都有能力、有意愿去搭建起一个完整的地震预警系统。我们搜了一下，全球大概有100多个国家和地区位于地震带上，但目前除了中国外，已经建成完整地震预警系统的国家只有日本、墨西哥、罗马尼亚、土耳其、意大利、法国这么几个。其中土耳其和罗马尼亚属于区域性预警系统只针对某些地震活动频繁的区域进行预警，还有像法国这种针对地中海沿线高速铁路设置的地震预警系统，相当于保护重要交通线的一种措施吧。而谷歌所在的大本营美国，虽然提出过全国地震预警系统的建设计划，并且还拥有多套方案，但目前也只有西海岸实现了完整的地震预警系统部署。所以谷歌干的这件事，对于老外们来说确实是件大好事评论区都在说谷歌这回是真没有在作恶，但对于国内来说，咱们更多的还是以一种吃瓜的角度来看。毕竟无论是手机监测地震，还是传统的地震预警，咱们国内都已经有现成的方案了。比如去年地震局公布过，咱们国内已经建设了15899个观测站，是全球规模最大的地震预警网。还有我曾经跟大家说过很多次的减灾所，他们自主研发的 ICL 地震预警系统，在全球范围内就属于是遥遥领先。这系统由一个全自动的预警网络组成，在国内主要的地震区都设立了密集的地震预警监测仪，在地震发生后，可以提前几秒到几十秒向地震波还未到达地区的用户发出警报。比如2022年的四川泸定6.8级地震，减灾所和中国地震局联合建设的预警网络就成功的在地震发生后的第5秒发出预警，让千万民众得以逃生避险。更重要的是，现在减灾所和华米 OV 等国产手机厂商都有合作，各家的手机系统都在底层集成了地震预警功能，可以接收到预警信息。所以在用国产手机的小伙伴，既不用操作，也不用花钱，就能接收到来自减灾所的地震预警信息。当然了，这背后更深层的原因，我之前也有跟大家讲过就是这几家国产手机厂商都找过减灾所谈合作，然后也都捐了一笔钱，相当于资助这种公益性事业的发展。毕竟减灾所属于民办的非营利性组织，他们获取收入的来源有限，但技术研发和成果转化又需要不少的资金投入，所以拉手机厂商们的赞助也很正常。而且他们跟智能电视、电梯和学校广播系统都有公益性的合作，在公益这一块他们确实也都是做到位了。OK， 那关于国内外地震预警系统的情况，咱们聊到这也就差不多了。最后我想说，无论是国外谷歌的 AEA 安卓地震警报，还是国产手机与减灾所的系统级合作，都算是厂商们担起社会责任的体现。而在这一块目前有点头疼的，我估计就是苹果了。咱们分成国内跟国外来说，国内 iPhone 本身没有内置减灾所的地震预警，但是大家可以去 App Store 下载减灾所的 ICL App， 通过配置实现系统级的地震预警提示。只不过这款 App 之前闹出过收会员费的风波，但是具体原因我们之前也给大家写过，本质上就是美国对苹果的施压，导致了 iPhone 在中国的水土不服。国外以美国为例，主要是在西海岸实现了地震预警。iPhone 通过内置的政府警报功能，可以接收到运营商推送的基于 Shake Alert 系统的地震预警信息。另外，国外也有一些像 MyShake 这样的第三方 App， 可以让 iPhone 用户获取到详细的预警信息。但无论是哪种方式，相对于国外安卓和国产手机而言，苹果系统集成的地震预警功能还是没那么全面。哦，对了，之前评论区也有小伙伴提到，
国内 iPhone 用不了，还有一个原因是没有小区广播。好，我查了一下，以前咱们是有小区广播的，但是2G 那个时代被伪基站拿来群发广告，这个功能就被运营商和手机厂商们一起关闭了。但是现在4G 和5G 都已经解决了伪基站的问题，我看今年又开始试点5G NR 广播了啊！假如这个功能真的落地了，那么以后 iPhone 也能像在国外一样接收到运营商推送的紧急警报了，只不过可能 iPhone 用户们还得再等等了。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正式结束了啊！这里是差评意见部，我是果条，那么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